哎呀，熊孩子，你妈我失忆了，不记得了呀。妈咪，我是你亲生的吗？儿子是爸爸前世的好基友，你看我和孩子关系这么好，我才是孩子的父亲。胡说八道，我才是孩子的父亲，只用一个亲子鉴定，我就彻底告别单身狗。成功搅乱三人关系，我还真是财宝双全，别太羡慕哦。